总理，你去太老为了何事？你快讲，你快讲啊！你唔讲，我也看出来了。你让我家有权利，系么？哎呀！你要让我家有权利，唔但止，我母亲强作，唔想告你，就连我也会三把干叫。你两班唔讲吧，好，唔讲吧，我就将你棺材也收房度，等明天几点了后，就表面出去。哼！你两班，言语讲了，你爱爱讲嘛该？讲你讲一讲给吧。好，我先问你，明天你只要嫁你，就要血祭我嫁你，你讲的，我会是嘛该你？我会是朝天催你，也是我杀父受你。你呀！梦有一副好心肠，中间不负我不孝，我用在门在主动，我是娘不吃担当，我用在门在主动，我是娘不吃担当。出来！今日要不将法讲清楚，休想错了风乱。是。又不对他说分明，他必不娘出门庭。松胸翠白肌，无意对他吐真情，爱。你嘛该讲啊！叫勇气，给那切心来演戏，你爱，嘿嘛该，该听我，我会自知娘我哩。
去总中将，回归征战才沙场，血汗流尽好正安，桥路翻车给下从。我今对你讲实情，你那明你感我心，先批兵负上心思，不该结束到。天车驾到三年撇救星，农历当天离去不怕死，为梦人人是非总见情。我弟，你讲你讲，是空见所生，所见所害，一时之间，听我以何相信？以何相信？千言万语，难以辞别。由于这是俺父亲临终用这个血血所下的，这不你该看看，
你就能见证我父亲的担心吗？你家重烈，我弟兄，无奈是母兄报数，只能改。求劝主，救救我家吧！这。哎呀，劝主啊！刚过一雷天，天天之间天将明，世事叫不下跌停，母亲替我娘归，母亲替我娘归，娘归。罢了，我有祈求，我即将送了。慢，若意同样求不上，如何应对？哎呀！
今日乃是强命之事，爱杀树血祭了。为其此事，却是心乱意麻，难以解脱。夫君啊，你就躺起情书，做起结团吧。福临自然点嘛，来世母亲啊，你我先上山来了。太傅，为娘心事烦恼，在此陪你父王。母亲，两个心意还已明白，今日杀树之夫，等待心意了。太傅，爱母亲用办？为娘想了一夜，总感觉今日血祭有多少莫妥当。莫妥当？母亲啊，杀树之夫天公地道，有乜个莫妥当啊？太傅，家属爱保，金兵南勤，国属也爱保啊。这是当然，我抄家客气恭敬，就爱有宝贵血恨。给我是一汉将军，两凤玉夫妇，共同对抗金兵，两班突然会变身反侧，也其中有奇怪。母亲啊！我